有个客户说冰柜不制冷，但是他叫了一个维修师傅检查了一下，说压铸机坏了，换好要2000，客户嫌贵啊，所以叫我去给他看一下。现在我们出发。已经到了，这壳子都还没装，这黑的圆的就是压铸机，但是这个线路全部都拿掉了，这启动器也没了。现在我们装个启动器先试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，因为我第一次来修，所以说我具体要看一下试一下到底是什么故障，看看到底是不启动还是启动跳闸还是启动了就是不制冷，所以要把它恢复成原来的状态。因为上一个师傅把这个启动器拿走了，所以说我们要重新装一个来插电司机。这两个是在一起的，是个2x2的线，是接到保护器上面的，就这样可以直接插到这个插头上面，然后用钳子给它夹紧。这里是220伏供电的两根线，一个压缩机一个风机，它俩是同时工作同时供电。插电试一下，哎，好像压缩机工作的，好像有震动的感觉，启动的，风扇也转的，这管子也有一点点凉，好像没什么问题啊。这个高压气管也挺热的，冷凝器也热的，这风机有点响，看着都是正常的呀。不会这个冰柜不制冷，就是这个启动器坏了吧？压缩机可能没问题，看一下这个里面，你们看，这边都制冷了，看到吧？好像可以了。再来摸一下，哇，高压好烫，低压有一点点凉，说明就是这个问题，压缩机没坏，所以根本不需要换压缩机的。所以为什么现在维修越来越难，就总有一些个别师傅明明没坏说这个坏了，就为了多赚钱，搞得大家都互相不信任。这上面也开始制冷了，才开了一会儿啊，这边上也有冷气。好了，可以了。